不开，给我这干嘛呢？好才能去。我鞋还没刷完了，我给刷过了再去好。你去吧，现在就跟着去。哦，要不我现在就好了，给你整好，我回来再刷去。小妹，你跟我来。我想谢谢。哎呦，现在长大了，能替爸爸分担了噻。不累了吧？我不累，我来刷。来，你去闻吧啊。来，给这皮都切切开。皮都下锅戳戳个，油锅里头，把那个馍一个里头，把那个火腿肠里头，把那盐放的低，正头，不喜欢的呢就不放。倒滴一点小磨香油，出锅。这叫苏北燃肥，吃吧。吃了再倒哈，来吃吧。这皮都好吃，肉头。好吃吧？好吃，赶紧吃啊！吃了我再倒。